今天我们来教大家去更换我们手机声卡的暖场特效、暖场音效。我们需要拿出声卡圣明5000 L 声卡，并且把它开机。拿出声卡的数据连接线 ，Type C 口插到声卡的 PC 口 ，USB 插头插到电脑的 USB 插头。然后打开电脑的我的电脑或者此电脑，看一下现在我们电脑上面有一个 C 盘和一个 D 盘，声卡的音效存储盘是隐藏的，这个时候我们要把它隐藏的这个存储盘给它调用出来。调出声卡的存储盘的方法就是长按这个话筒的加减键一起按，按住不动，两个一起按住。直到我们电脑显示出这个盘，然后松手。现在我们电脑已经显示出来这个 U 盘，然后我们双击打开，把你需要的特效的 MP3 格式的文件放进去就可以了。比如我们这些我们都不要了，我们删掉。然后我给大家准备了这个暖场音效的这个文件夹，也可以找我要下载链接，我已经分享在网盘上面。打开这个特效的文件夹，里面一共有300多个特效，你可以挑选9个你需要的挑选出来。挑选出来以后，把这9个文件我单独放到桌面上了，就是这9个。把这9个放到我们声卡的存储盘里面去。现在我们可以看到9个特效已经拷贝进来了，已经复制进来了，但是这个时候这个特效并没有生效的。我们回到这个电脑的这个显示盘符的这个界面，要让这些特效生效呢，我们需要把声卡的 U 盘给它从电脑上隐藏掉，或者把声卡关机重启。那我们先把它隐藏掉，比如这样，也是它的隐藏方式也是这样子的。按住话筒的加减音量键不动，同时按下去。好，直到电脑上不再显示这个声卡隐藏的盘符了，这个时候特效就生效了。那这个时候呢，拿出我们的遥控器，戴上耳机，去按1到9，分别试听一下，看看你拷贝的9个特效里面是不是都能正常播放。如果不能正常播放，就要看一下是哪一个不能正常播放，就说明那个文件有问题或者不兼容，然后大家就重新去把那一个不能播放的特效文件给它重新找其他的特效文件去更换就可以了。特效的更换就是这么简单，声卡的数据线连接上电脑就可以去自己更换。